基督教要义每日灵修四月九日，第一卷十三章十三节 B， 引用经文约珥书二章三十二节：我们信靠主基督是上帝。我们经常读到，信子的人有永生，信我的人就有永生。何须列举更多经文见证呢？我们祷告是奉主基督的名，这也显示他是我们所求告的主上帝。先知约珥说，凡求告主耶和华名的就必得救。主耶和华的名是坚固台，一人奔入便得安稳。凡是求告主基督名的就必得救，这就证明了他是主耶和华。斯提凡的祷告见证主基督是上帝，求主耶稣接收我的灵魂。亚拿尼亚的祷告见证了整个教会都是求告主基督的名，主啊，这人多多苦害你的圣徒，捆绑一切求告你名的人。使徒保罗教导我们，神本性一切的丰富都有形有体地居住在基督里，所以保罗对哥林多人说，他在他们当中没有传讲别的，不知道别的，只知道基督耶稣并他钉十字架。这真是奇妙伟大，上帝吩咐我们以唯独认识他为荣夸口，而使徒向我们宣告以唯独认识圣子为荣夸口。这显示圣子就是上帝，那些胆敢说圣子是受造物的人岂不是瞎子领瞎子？保罗书信中的祝福问安都是说同样的恩福是从圣父圣子而来，这清楚教导我们天父所赐给我们的恩福都是借着圣子的代求而来。不但如此，圣子与圣父同本质、同全能、同荣耀，所以圣子也是这些恩福的来源。这样根据圣经的实际认识，才能真正造就信徒的灵命。任何空想猜测都是徒劳无益且有害人心。当信徒的心灵经历了觉醒、光照、称义、成圣、蒙保守，他们就能体验到神的亲自同在，甚至感受到神是何等亲近。